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鬼鬼。今天我们来玩 Minecraft。上次我们有玩过一个塔防游戏呢，这次它更新了，有新的两个模型哦，在对面。我们直接飞过去看一下。当当，它之前有一个书柜，不过拆掉了，现在变成一个楼梯，然后这边可以走上去。然后之后角色可能会越来越多，所以一直往楼上，也许还会有东西哦。那这次两个新角色呢，有这个我们之前在那个跑酷终点看到的狐仙千岁。挥着扇子，周围有绕着神秘的火焰，可以让敌人燃烧哦。升级之后会增加弹数，还有多段攻击。这个嘛，会让人家烧起来的一个狐狸神石哎，看一下。那这个升级到满之后，旁边会有一圈的这个鸟居神社围绕着它，很酷。OK， 这边进化。再来就是另外一个是死神，我们之前在第25波有遇到这个死神海伦的角色，挥舞着镰刀，吸收附近敌人死亡后的灵魂。还会强化自己耶，然后升级之后灵魂上限，然后还有什么有可能会成为最高 DPS， 所以它是会慢慢变强的样子哦。满级之后消耗灵魂还可以召唤灵魂守卫，会有人来帮忙守的样子，这样好像还蛮酷的。我们直接飞上去这个楼顶，还有空间，这边多一棵圣诞树吗？还是盆栽？好像没什么秘密。 OK， 那总之另外一边一样，还是狐狸啦，这边还是一样是狐狸。 OK， 我们就往前吧。这次有新地图哦，来看一下这张地图长什么样子。往右有一个灵山矿场，这个比较短，而且它是两个范围的，这个红色是敌人进攻的路线，然后汇集到中间，然后绿色是也是两个出口。哇，这个只有一条路的话很难守耶，因为之前另外一张地图敌人还会绕一下绕一下的，那这次大概就全部都集中在中间了，这种的会比较难。那长度是短的，塔只能放28座，大概这样。我们要玩普通吧，来挑战看看。那直接的话呢，我还是觉得术士可能会比较好用。我们有试过游侠，他的弓普射一下大概十几滴，然后强化之后大概可以射到19-20滴左右吧。那战士的话有一把剑，不过这个剑呢，伤害大概是6。有击退，不过要近战就是一坨怪有点危险。我还是拿法师好了，还可以破防，还蛮好用的。因为这个职业花一次钱，但是可以用整场的，我觉得这两把应该划算啦。那我们就开始喽 ，Go！ 来了新关卡，我们带着新角色，这边是我们的终点，我们要守护。这只有一条线呢，然后前面在这边，哇！从两侧过来哦，知道怎么守嘞？我们来放放看，死神250好贵哦，好贵耶！我们放个死神，让他先累积个能量好了，剩100块了，好贵哦。我们开始的法师比较没钱。好的，死神的伤害呢，好像没有说很高，死神伤害是10点物理伤害的。然后这狐狸是慢慢燃烧，一开始伤害只有3，那有点低耶。这个狐狸，先打。OK， 我们解决了11滴。它多远可以吸收灵魂啊？它的伤害，骷髅13滴，伤害是不是有变多？它一刀好像可以解决。收魂，嘿。不知道是不是我攻击他也可以收魂，还是一定要我攻击呢？有了，还有150块。我觉得我们先放个破防的角色，这边来一只。好，先来一只有盔甲的出现了。OK， 收魂17滴，伤害有提升诶。这是似乎是吸收灵魂，然后伤害会慢慢提升。然后有一个上限在 ，OK， 好像还不错。初期250还蛮贵的耶。解决，可以再加一波了，钱好少。他这个灵魂吸收上限是10，那魔伤哦，所以他有10点物理伤害加10点魔伤，升满的话，不过他的射程比较短，会10点的射程哦，18滴了，他的魂是不是快吸满了？还是因为他有盔甲的关系，有苦力怕，那苦力怕是我们的钱，这只不能炸，有点多打不完等一下，不是太多只了吧，直接
直接被打进来了，克里帕，钱，好哦，这条路真的太短了吧，这么快就到这里了，还没爆，哎呦呦呦呦，赚到赚到，然后回来哦，哎不是啊，回来哦，哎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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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不要乖，回去回去回去，再帮我撑十秒，我要用技能啊，鬼爆炸，好，我让他炸，哎怪也太多了吧，普通难度哇，解决了解决了，普通难度后面怪清不掉哎、欸，来了来了，哇，更多僵尸了，等一下哦，林奈林奈，这边这边，哇。撑不住，撑不住了！救命，救命，救命！被僵尸包围了！哇，哎、欸，怪太多了吧？欸、打不完呢、欸，打不完呢、欸！哭了，哭了，哭了！哇，这個、怪物量才那么一开始就打不完了。等一下哦，苦力怕这要炸不行了，得炸了！太多了吧？哎、欸，我们的死神是不够力啊！拉回来，拉回来，拉回来！哇，不行不行不行 ！No No No， 别走，你们别走！哇塞，不行了，至少守住一边，守住一边。好，哇，才第五波哎、欸，我的天哪、啊！哇，守不住了，感觉只靠死神啊，初期的伤害不够，不然再一只。这里有一个位置，放这里好了，高地，嗯。有点难耶，盔甲的有点多，我觉得我们前面要再放一个林奈，有了，机枪，右边应该守得住，锵锵锵，左边，嘿，先扫一下，我觉得嘛，右边的伤害应该会比较高，顾一下左边，嘿，嘿，好，哎、欸，这一波比较好打哎。高压了，五百块，等一下，五百块，又五百块了，再盖一个，好，稳了吧？喂，破防，给吧，来了，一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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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没有破防角色，一滴一滴，这个钻石盔甲的超硬，还是冲过来的、欸，等一下，我们需要更多的灵耐，太多盔甲兵了吧？啊，苦力怕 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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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苦力怕。喂，拉过去，拉过去，哦，好多，好多，不妙，不妙，不要炸，不要炸，不要炸，怎么还没死？还有一只鬼怕走了吗？哇，走了，哇、哦，被鬼怕炸到血扣很多哎，刚直接扣40还是50吗 ？No， 扣太多了吧？装甲的又来了，这里再放一个。青少女，哦对，再放一个 ，OK， 然后我觉得我要再一个机枪兵放后面，这么硬的、啊，这个怪物都会集中到这里来，不久，我们要拉他一下，往回拉，往回拉，好多好多好多，鬼怕，哇，被炸死了，哇，好多，我的天哪、啊！守不住啊，太多了！哎、欸，这里有一只，走开啊，走开啊！过去，过去，过去，过去 ！OK， 放一波黑魔法，冲进来了耶 ！No no no no， 鬼怕，得让它爆炸了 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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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哎，太难了，我觉得我们。还是要机枪兵比较强哎、欸，我们这个伤害真的是不够啊。好，这一次呢，我们用侦察者，一开始的魔力比较多。那我觉得那个死神感觉还好哎、欸，直接放个机枪兵战斗员好了。那侦察兵的话，这个玛纳会比较多，每回合都会比较多一点。不过我们这个就没伤害了，一滴没伤害。OK OK， 第一波应该只要一只应该就够了。一只机枪兵，对啊，我们即使两只死神，说不定还守不住。攻速太慢了吧？他好像三秒才砍一刀。Go， 下一波多赚了25玛纳，棒棒棒棒棒。然
后再来就是要破防的，破防在这里放一只破防，两边都放一只破防的好了。回去回去回去，控场，急退控场。好，我们就，哎，感觉这里用炸弹兵会不会也不错啊？因为敌人就会挤在一起，炸弹兵也许也不错哎。这边控场控场控场，回去回去回去，啊，还是炸了。金枪兵，哎，怎么不射了？金枪兵，哦，这么耐打。OK， 那钱还不够，这里再放一只林奈。好，我们这边还是用林奈跟金枪兵这个基本组合好用。输出这不怪，我就是怪有点太多了吧？怪物量太多了吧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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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控场不了哇啊不是，哇两个鬼炮爆炸了，哎控场不了哎，后面还那么多，哇哇哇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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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守不住啦，回去回去回去，哇哒哒哒哒，爆了吗？回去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哎怎么办？我觉得这个打不赢哎，嘣 ，OK。炸光还没有，没炸光，拉得回来吗？还可以，还可以。我在这边再放一个，这样射得到吗？好像可以。有有有，喂，哦，不过这一波没有扣到血。喂喂喂，好，哎，这一波比较简单的样子哦。这一波赚钱关，好，这一波赚完我应该可以再叫一只了。Go， 有有，再来一只。这样又有三只战斗员了，他这边不对称哎，这边没办法放。锵锵锵锵锵锵，这一波全部都是盔甲兵哎，还有鬼怕，有隐藏的鬼怕来了，哇鬼怕，那可不可以先打鬼怕？完了要让鬼怕要爆了，控场控场控场，打不完，啊鬼怕，而且他。有时候变高压的，好，我打完了，我又是盔甲兵，我们前面再放个林奈，好的，啊，死神，要不要死神呢？好啦，死神，两只出来，两只出来，然后林奈，还有位置吗？这里，林奈，另外一边，哇，冲出来了，林奈。好，这是哪里 ？No， 后面的盔甲兵们冲哇，过不去。No， 哦，被他们冲过来了。哇，都是盔甲兵。哇，惨惨惨！回来哟，回来哟，快回来！你们快回来！还拉到人吗？这里，哇 ，Gripa， no no no， Gripa 别去 ，no 哇，哎，这个难度也太高了吧？这我该怎么办？我的魔力就这么少啊，普通的那么难，还是我们要用基础的兵啊？我决定呢带一些基础的弓箭手看看，那个我们的炮兵好像也放不出来，然后主要的是林奈吧。需要林奈，林奈盔甲类的比较多，我们今天多放几只。这次呢，我们先用林奈阵，全部都是林奈，全部都是武士盔甲。我放了七只了，我决定前面都先放满。盔甲的数量好像有点太多了，哎，它的伤害其实还不错，有十点，然后又不贵，150块而已。不过就是射速没这么快。2.8秒射一次，可是这是怪量真的是哇，怪量真的是太多了耶，这我真的打不完。喂，不怕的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这边补一个机枪兵吧，上面补一只好了，这里，然后我要遇上盔甲的也没办法了，我这边还有哪边可以补？前面再补一只，好的。前面打起来这个样会比较顺利，之前用了死神反而太贵，没钱买其他的东西。OK， 这边可以再下一波，
这里再放一个林奈镇八只了。我觉得林奈要升级一只哎，450哦，可以。我再放机枪兵之后，先升一只林奈到二级，二级之后好像可以降防。这边可以再一只了，再来，差三块，有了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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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有，很好。哇，这一波是盔甲兵的了，等升级吧。快，这一波好硬哦，金盔甲也好硬啊，一滴。哇，这一波怎么那么硬？回来，拉回来。哇，有人往后冲了，这一波也太硬了吧。哇，打不死欸，真的假的啦？回来哦。No！回来！送你炸弹，不行，等下让他炸了。这个我拉得回来吗？哇，还是爆了？还有吗？不知道没有啊？没有炸干净欸，完了！库里帕，哇，50滴！库里帕两只就爆炸了。这一次呢，我换成弓箭手。然后我觉得我要来试一下狐狸火焰到底强不强。然后它的射程很远，它的距离是20哦，20应该有办法打到最底部了。这里好了，两只狐狸到底行不行？它的技能好像一开始就有技能的，来看一下，狐狸咻散射，就是这样吗？散发的哦。他攻击就是散发的、哦、所以他可以打群体咯。哇，不过要烧好多下哦。有办法打刚、好打到很多只吗？六滴弓箭补个。好，我还是要，好像有点打不死。好，不行，我还是要林奈。林奈，我需要你。好，你再叫一波。不久。弓箭应该是比较强力的单体伤害，可以啊，我们这样远远射应该还不错。死神，我召唤你前来。死神放两只，林奈再多放几只，让他慢慢变强。哇，都是大概4-5波，这也会挡不住的。会，啊，没事，强力攻。27点伤害，哇，这个伤害其实打蛮多的哎，喂，哇，好痛，其实很痛哎，弓箭手 ，OK， 好啦，我们这一只可以一个人挡很多只哦，没问题，喂，哇，强力龟甲加我的强力弓箭也只能射个16滴，十几滴而已，哇，好多，完全打不动。不行，这里还要再一只机枪，会完全打不动，哎、欸，打不动，回来哦！啊，爆炸了！我在上面可以支援吧？会弓箭的好处，那前面放的差不多，我就要破防的升级了，要森林奈了。怎么办？我觉得它升级的。价格虽然高，可是实用吧。升级之后，这边可以看吗？45的伤害其实是多了 4.5 倍耶，多了 4.5 倍，而且攻速快好多、哦。然后有破甲技能，这样其实蛮划算的。升级的程度比较划算，升级的话可以盖三座塔嘛。那三座塔顶多伤害也才40，不过它伤害变45，哎，攻速还变快。好像升级还不错，升级啊！狐狸胖，没事啊，不行了，我冲上去了 ，BOSS， 大胖子，喂，大胖子不会攻击就还好，慢慢射，好，这一波应该没问题，升级，出来吧，死神，哎，来波 ，OK， 搞定。死神现在变怎么样？
伤害是50，灵魂上限呢可以100耶，这个上限变好高哦。我就要赶快升级死神，然后让它慢慢累积耶，它需要点时间，所以我觉得越早升它提升应该越好。它速度变2秒，召唤灵魂，花10的灵魂会召唤小兵，它召唤吧，来升级，狐狸吧 ！No！ 要死了，完了，弓箭手好多，狐狸吧，过来，哎呀，后面金枪兵 ，OK， 应该收得掉，而且有，接下来是大只的升级，好，那我们也看一下虎火会不会变强一点，那一只应该没问题吧，虎火。会升级，哇！再来这个是10点的伤害，353，最后一段命中有额外16点。有色的比较多发吗？咻，看不太到，看不太出来。味道是，不会吧？味道是，这边拿斧头砍人不就很危险？先解决，还好要远程，这个近战会哭吧？我没盾牌可以拿。会这一波加油，这个钱好少哦，20块，14波。我们之前好像遇到15波左右会有隐形的，这个地图包怎么样？地图包是不是这样？升级 ，OK， 升级之后伤害是11，攻速又更快，热感硬气有，这样隐形也不用怕了，来吧。哦，有欸，感觉稳了。我们这一次感觉是要升级欸，升级还是有差。来，女巫出现了，女巫一直无效欸，啊，火焰无效啊，女巫不怕火的。哇，不要丢我。OK， 这个上坡他们不好丢。OK， 来第15波了。隐形的是不是啊？隐形的，我们机枪兵只有一只，是不是不够？只有一只靠我了。喂，这边还有，至少他知道他在哪。我的弓箭是没效啊，好像有效哎，我可以支援。机枪兵够力吗？我也是机枪兵。怎么出现了？这边还有，会出现哎，有点像钻地的概念是不是？他在前面钻地，然后到后面跳出来，还有这样的、好像打完了，那我们把另外一边的狐狸也升一下。好，谁在看火焰啊？隐形的又来了 ！No！哇、好多！打不完，要哭了！打不完。钻出来了啦！回来 ！No！你们回来！喂！后面的不要哦。OK， 守住了。好、像火焰其实好像一次射两发耶，然后又散发，一次射两次。有了，这苦力怕的钱，苦力怕送钱，有了，先升级吧。Make 死之后呢，伤害一样。伤害怎么一样啊？45。伤害一样，攻速怎么好像没有变呢、等下是不是隐形的？又来了，不要再跳出来了，好多只。又跳出来了，升级。OK。后面只有一只机枪兵，很难打。可以再把它拉过来一点。好，解决18波。我来看一下他这个能力，45 1.2 20，一样哎，45 1.2 20，为什么一样？他的招式叙述有误吗？看起来是一样的，可是我就记得他伤害应该没这么哦。TNT， 这个家伙是什么鬼？哇、这个家伙他打算炸毁熔炉，哇，怎么会有这种奇怪怪物？哇！它爆炸，所有人都会倒地。Oh my god！
哦，喂喂喂喂喂！哇哇，太多只吧！哇，太多吧！哇，弓箭手好多！不妙不妙不妙！等一下，这里再一只，太多了吧？你奴的，啊、爆了又爆了！不要射我！加油！打不死，打不死！拉回来打，没被射到哎、欸，射不准。哎、欸，隐形的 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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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好来，我太多了吧？等一下升级升级升级 ，Max！ 好来哦，你们，我在这，我在这儿，我在这儿，我太多太多太多矿工了，等一下我要死了。哇，好像有一只进去了。拉不走，回来回来回来，拉不太走了，哇，不够力，哇，别走，哇，这里啊走了，好痛哦，那个扣子血量好多哦，不行，我后面要再补一些灵耐好了，我这边把它补满，大家说补满它。炸弹兵觉得先不管他，我们先打其他的。嗯，哇，跟他们挤在一起，啊、怎么办？等下这要炸的话，会不会炸到我嘞？那有七的声音，七，哎，会炸到我！哇，等一下那边还有三只炸弹兵，会炸到我！哇，围了，这个围了。我得去前面升级他们。哇，这感觉炸了会哭哎、欸，怎么办？我得先升一只，好，然后哇，爆炸了，还有一只，加油，大家加油，嘿，给他死，嘿，哇哦，他死掉了，很像散射一些。苦力怕出来，好的，那前面大概都有升了，然后我再升后面机枪兵好了，这边升起来，好，哦，全倒，哎、欸，好像，哇哦哟、哦，没了没了没了，站起来，看一下死神的叙述，50、欸、也是没有改哎、欸、，Max 好像就是跟我们第二机的那个叙述是一样的，所以。第二阶的叙述有误吧？那我那个什么灵魂卫兵呢？怎么？哎、欸，灵魂卫兵是你吗？终于出现了，第一次看到，有什么效果？赶快出来！灵奈灵奈，我要先升级。哇，这个炸弹好多！等一下啊、哦，有点围啊、哦。喂，要炸了没？要炸了没？哎呦！还有25波，哇，这一波还没打完就来了。这一次有什么 BOSS 出现吗？好像没有。哦，灵魂卫兵，这个他有伤害吗？就这样往前冲，一直冲就穿过去了耶！哇，还是他穿过去的途中是有伤害的。哇，他被炸倒了，小得升级他， 950， 猫急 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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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死灵的出现了，等一下升级。升级，哇，这个打不完，啊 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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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哇，完了完了完了，这个打不赢啊！哇，炸了！这个大只的进去应该就炸了，哇，进去了，哭了，死了！哇，他这个难度也太高了吧，25坡，好难哦，这一次。这一次呢，我们用了最便宜的弓箭手塔，意外的蛮好用的。升级之后，它有一个范围魔法，这个打这关还不错哎。我们现在升了好多这个弓箭手，有6只吧，后面还有。然后这个范围伤害还不错，而且又是魔法伤害，又无视它的盔甲。我今天准备超多只的，好像有8只吧。我有8只这个弓箭手，然后技能实在太有用了。总之怪量太多，我们还是要这种范围的伤害。这边又到了25波、哦，我觉得我还是要再盖。
100块，先把它升满。这只圣诞马100、200，然后700、1000块就可以升满一只了，好便宜哦。我们金枪兵，金枪兵要好多钱，金枪兵要多少？要3000块耶，升满要3000块。哇，但是好像25波，那个太多只了吧？哎，25波撑不住哎，我们这已经经济实惠了。哇，不行，打不了。No， 还是撑不住。我们已经不知道该怎么过了。普通模式这么难吗？打不死，这该怎么过？即使这样我也打不死，好难哦。这个星际图是不是难度有点高啊？经过无数次挑战之后呢，我们今天大概先玩到这边告一个段落。25波就是过不去哎。不知道大家会用什么样的组合来打？目前看起来盔甲的太多，然后怪量又太多，一定要有范围型的吧？那个狐仙意外的还是要升到满，可是好贵哦。大家可以挑战看看，我不晓得它难度会不会再调整。我目前我自己打下来觉得难度挺高的。那目前有7种的塔，大家最喜欢哪一种呢？感谢大家收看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我们下次再会，大家拜拜。